GW 对阵 TE 第一局上半场，安逸这边带了个金身，带个金身的话，这套阵容他应该是带金身抓古董了，因为他带个金身抓杂技抓病患，但凡炸弹不够准，这都不知道打到猴年马月去啊。说实话，这把这个邦邦带金身，我觉得不是特别好啊，不是特别好。我觉得这个邦邦他不如带闪现的，这个金身带的，就你想抓古董伤，但是两条腿慢慢走，古董伤这边摇个棍子给你拉点，那只能看就是一个个人实力了。安逸的邦邦，不过安逸的邦邦确实强是真的强，抓前锋不至于吧，抓前锋不至于吧，这前锋抓不了吧。这也是我刚刚给大家讲到的，就是这局他如果说不是上来能找到这个古董伤的话怎么办呢？你这外面 这三个莽男，这三个糙汉抓不了一点啊，一个金身邦邦最终还是，哎，前锋拉球了，还是来找到古董商，找到古董商就行啊，找到古董商就行。这边的话，古董商怕反绕，绕回来，好，还行吧。一棍点开，这边连炸有没有？再补一棍，四秒止戈，炸弹炸到了，炸到的话，这边飞轮躲掉炸弹，金身 CD 是已经好了，看怎么交金这个金身板子破掉，有没有可能让这边古董商转进中场，然后前锋来帮忙撞一波呢？目前来看好像古董商想转中场有点难，一个跳连炸有，好，金身这边，哎，范老师这边怎么安了个进步啊，误触了吧，虽然说邦邦是成功的抓到了人啊，但就求者这边的话，我觉得保平还是能打的。这个局呢，有一说一，就，哎，我也不能有一说一了。今天第一场，对不对？马哥的邦邦四杀 WBG 的人，我也是说，就邦邦是没有赢面的。但在我看来呢，邦邦是真的没有什么赢面。就你的赢面在于求者来救你打得好，而求者这边如果说选择不救，或者说卡死压着，找机会来偷一波。那你怎么办呢？你邦邦就这边只能站在那边干等，而且这邦邦还是个金身邦邦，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你这边如果说不切成闪现，你都秒不了人。炸到了一下杂技，你抓杂技这边你也得切闪，你这个底牌交了以后，你开门站就剩一个闪，这等于说就是相当于你是个疯狂哦，疯窗或者张狂的一个邦邦，没有底牌的，你这个底牌现在得交吧？你不交，你续不上节奏；你交了，你开门阵没传送，就横竖都是一个没有多抓面的一个邦邦啊。当然这个是我的判断。这边过来找迪斯，迪斯老师手里面三个勾，这怎么跟我之前看马哥那把邦邦有点像啊？抓病患，然后啪啪一炸，一刀带走，总不能是这样子吧？GW 求生者还是很顶的，茶哥，茶哥这边有没有一炸飞轮交掉？好，求稳。真的，你们看这邦邦，这邦邦是不是现在很无助，弱小可怜又无助？有没有这种感觉？就这是顶级四黑，是职业选手，他们处理邦邦有一种，你看这种就拉扯的好的，你看这邦邦真的没机会的，你往东走。我东拉走，你往西走，我西拉走，你只有就是远程两连雷，非常非常准，预判的非常非常好，才有机会炸到我一下。你炸到我一下都得花半天，你怎么击倒我？你击倒不了我，我外面的两个队友趁着这波拉扯的功夫，慢慢去消耗密码机。等到你这边真击倒人了，就剩一台机子了。啊，这个就是一个正常的一个邦邦的一个对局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安逸的邦邦打得好不好？好，而且这边求者还有失误，即便求者有失误，安逸的把邦邦打得这么好的情况下，
我们看下来是不是觉得这个局还是一个趋向于平，可能开门战你这边将穷者消耗殆尽，可能有一个真胜面，但这个真胜面也不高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大家觉得比如说哎，第一场 WBG 对吧，我分析的有问题，你看看这一场，这才是正常的对局，这才是正常的邦邦。邦邦怎么能四杀呢？邦邦四杀那就对，就是求者得给大失误啊。现在的话看啊，因为病患这边过来救人的话，迪斯老师手里面你有一个搏命的，这个搏命还能够让求者这边拉一个比较舒服的一个点，然后让这边的前锋拉开，让这边的病患贴门。这里的话打救两个人拉开，这边两个人同时吃到炸，然后前锋这边应该是拉走进中场，前锋这边应该进中场卡窗口，然后亮机。病患的话这边点门，应该这样的一个安排吧，20秒直接点亮啊，直接点亮，这前锋他不就一炸倒地吗？哦，这边是哎，前锋刚刚不是吃了一炸了吗？不过安逸这个邦邦确实炸弹也是够准啊。人挂上，这边门已经点开了，走了。兄弟们，这就叫标准对局，一个邦邦的标准对局就是这样子的。你看邦邦打得好，也就只有一个平局。